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 Dan. 韩国目前高中二年级的学生们将在明年参加 2026年学度的大学入学考试。 但如果学生有校园暴力加害记录的话，将在韩国所有大学的选拔过程中处于不利位置。许多大学将会对这些有校园暴力处分记录的考生实施零分处理或限制申请资格。从2026年的大学入学考试开始，所有大学必须强制反映校园暴力处分事项。 5月2号，韩国大学教育协会统计并公布了全国195所4年制大学提交的 2026学年度大学入学考试实施计划。 根据2023年公布的校园暴力根绝综合对策， 10月2号，韩国大学教育协会统计并公布了全国195所4年制大学提交的2026学年度大学入学考试实施零分处理或限制申请资格。从2023年公布的校园暴力根绝综合对策，2023年公布的校园暴力根绝综合对策，2026学年度大学入学考试将强制反映校园暴力处分事项。在学生的档案中具有校园暴力处分记录的考生，在第一阶段评估时即视为不合格。而延世大学在早期招生的体育人才特级者选拔和校长推荐选拔中，也限制了这类考生的申请资格，并对所有选拔过程给予不利影响。成均关大学和西江大学对于校园暴力二号以上的处分，将考生的总分处理为零分。实质上，限制了其考试资格。在成均关大学的所有选拔中，一号处分的考生会被扣除总分的10%，而在西江大学，这类考生在1000分满分制度中将被扣除100分。这是理所当然的。希望那些拿国家钱的公务员也被禁止就业。我欢迎给他们不利处分，但这可
校园暴力处分事项，大家觉得怎么样呢？